這份情無論有多重分量，仍開不了天窗。這世上尋覓到理想對象，為兩份夢和想，曾蕩失方向。愛的句子滿着是逼不得已，心中有根刺。我知你知，說放了幾千億次，變化磨練意志。那可制止我得到比起失去，是否感覺不智？戴起戒指，無奈仍感激天意，這一生一次緣分共你